湖人这组系列赛最终还是能赢，但是比分呢肯定是要改了，4-1都不可能了。目前看，就双方势均力敌这个架势，或者说湖人队看起来如此被动，尤其面对对方的攻守转换，防守起来这么吃力，这么蹒跚，预计啊这组系列赛呢，从4-1的预测大比分要变成抢七大战了，不好打了。因为这森狼啊体格还挺硬，爱德华兹落地之后呢没站稳，居然没咋地，这一点也是始料未及。还有就是那个纳兹里德，居然说被对方打了左眼眶一下，这个没有去医院，居然说立即还能够返场。湖人这个缺陷太明显了。所以说这个湖人那也不至于说过分担忧，上来第一战呢，往往季后赛呢也是需要磨合的。这批湖人球员，还需要彼此适应，尤其这个内线怎么打配合，去堵一下东契奇防守的漏洞，还是有机会的。